花开花落自有时，缘去缘来总有因。大家好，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欣欣，我最近手头紧，彩礼以后再补给你好不好？顾文耀说话的时候，脸上装的跟真的有多无奈似的。我的心一点点下沉，全身冰冷，如同掉进冰窖一样冷。本来我无意间知道他调查我背景的时候，心里有点反感，转而调查起了他。结果不查不知道，一查吓一跳。一个人究竟能无耻到什么地步？骗我给他生孩子，还想一毛不拔的白嫖？不行，彩礼说的多少就得给多少，我一步不让地说。而且婚礼我要大办，你们家能请来的，不能请来的，八竿子都打不着的亲戚，必须全都叫一遍。人多好办事，我要让顾文耀一家子全下地狱。顾文耀当然不想答应我的要求。欣欣，你也知道，咱们这样的叫人多了怕人笑话，咱们这样的，咱们哪样了？我面上瞬间来了脾气，皱眉看向他，全神贯注地捕捉他脸上任何细微的情绪。未婚先孕是我一个人的事儿吗？你要是觉得难堪，这婚咱就别结了，分手吧。顾文耀肯定不想让他这到手的孩子飞了，连忙哄我，但我根本不会退让。看我说不通，顾文耀只好勉为其难的是说再商量商量。他要出去买东西的时候，我特意跟上，他没有去商场，转而去了他爸妈家。我在他进门后，趴在他家门前偷听里面的动静。很快我就听到了一句尖锐的女声：什么？老公，要钱就算了，她竟然还想大办。这个女人的声音跟侦探给我发来的顾文耀前妻陈梦婷的声音一模一样。我去顾文耀家的时候，他还亲切地跟我介绍说陈梦婷是他妹妹。想起顾耀文跟我交往这半年来，每周都要回来家住个2、3次，我就忍不住的恶心。我将窃听器粘在门底下，戴上耳机，我边走边流泪。陈梦婷那刺耳尖锐的声音从耳机里流出，明明是施暴者，我都不知道他哪里有脸，居然还委屈了起来。什么玩意儿啊？他就是一生孩子的，帮他养大孩子不就已经够他的了吗？还敢要大办，让大家都知道他这个小狐狸精的存在。爸妈，你们快想想办法，要是大家都知道了他，我以后多没面子。是呀，这次开口的是顾妈妈，从她的声音中我听出了宠溺。文耀，咱们本来找了他就是为了能便宜点生个孩子，他这来这一出，这不纯闹心吗？梦婷，你也别生气，咱们再想想办法。在我印象里，顾妈妈一直是严肃古板的样子，可她哄陈梦婷的声音却是如此的慈爱。原来我还真是顾文耀甜言蜜语中的那个被特殊对待的一个，只不过这个特殊对待并不是温柔以待。后面的一段语音皆是他们一家在骂我贪得无厌之类的话，我默默挑重要语句剪切了出来。回到我家之后，我就没有再哭了，只是回家默默地把顾文耀的东西给他搬到门外，然后锁门，回了我爸妈家。顾文耀调查出来我的那个身份是假的，他并不知道我是他老板的女儿。我之前也从没说过，就想着等订婚那天给他一个惊喜。只是如今看来，我不是给他惊喜，而是给我父母惊吓了。还没回到家，顾文耀的电话就打来了，我没接，直接挂断。我爸妈对我一直是赡养状态，他们会给我顶级的教育资源，会教给我应对困难的办法，就是不会直接替我解决。这种事情虽然才第一次遇见，但我也不是会应付不来。顾文耀本来就是因为孩子才想跟我结婚，我玩失踪，故意晾了他一天，不接电话不回微信。第二天，我给他发了个信息，说我怀了双胞胎儿子。大晚上的，他二话不说，直接跑过来找我。
你不是才怀孕2个多月吗？怎么知道自己怀的双胞胎的？刚见面，这是他甩给我的第一句话。我没说话，只是面色平静地看着他。顾文耀见我这样，才后知后觉地反应过来。这种情况下，他说这话似有不妥，转而又一副温柔似水的模样对我：欣欣，我是因为太担心你了，你一声不吭的就离开，我给你打电话不接，微信不回，我是真的害怕你和宝宝遇到什么危险。他说着就上前搂着我手，抚摸上了我平坦的小腹。欣欣，我是真的好奇你是怎么知道的，查的准不准？感觉到他手隔着衣服透来的温热，我用尽毕生最强的忍耐力，才忍住没有给他一巴掌。我老家有一个很有名的中医，我昨天回去找他调理身体的时候，他告诉我的。真的吗？那可太好了，做戏做全套。我假身份的家乡那里是真的有一个很有名的中医，之前还跟顾文耀提起过，注意到顾耀文脸上藏不住的喜悦，我心里只有无尽的寒意。跟他假意和好后，顾文耀提出要带我出去吃饭，他来开车，我晕车很严重，坐上车后，我下意识地去拿我放在车里的晕车贴，却被一只手给制止了。欣欣，晕车贴对孩子不好，你现在已经要当妈妈了，要稳重一点，知道吗？都这个时候了，顾文耀还在给我说教，我心里对他的厌恶又加重了几分。那不吃了，我回家。我解下安全带，正要下车，顾文耀又阻止了我。不行，他拽着我的手不让我下去。欣欣，你现在不是一个人，不吃饭怎么行？还有手机电脑，你回去之后就好好的养胎，包括工作，这些以后都不要再操心了，安心把孩子生下来才是最重要的。顾文耀嘟嘟囔囔说了这么一大堆，一句关心我这个人的话都没有说过，从刚见面到现在，他句句都离不开孩子，感觉到他抓着我的这只手传到我手腕上的温度，我越发觉得自己的人生简直就是一场笑话。骗我，敷衍我，假装对我好，原来都只是因为我的子宫。我忍着发火，在顾文耀不知道的情况下，发出去了一条信息。很快我手机铃就响了起来，我故意让顾文耀看到我手机上的备注人名写的老爸，然后按了接听键。喂，郑欣，你又不听话，跑去跟那个人鬼混了。车里的空间总共就这么大，我即便没开扩音，也肯定顾文耀是听见了的。爸，我没，我表现出一种被抓包的样子，慌乱中想解释呢，车门突然被敲响了。下来，跟我回去把孩子打了。来人是我爸的朋友，也是我假身份的父亲，私下里我叫他王叔叔，一开始我就让王叔叔跟着我，等我信号。文耀，我爸。我看向他，手已经握住车门把手，顾文耀抓着我手的力道更重了，随后直接锁死了我这边的车门。你在车上坐一会，我去跟叔叔说。他下车后绕到了我这边，我打开车窗的时候，他正好走过来，和我对视了一眼后，就对着王叔叔深深鞠了一躬。叔叔，我和欣欣是真心相爱的，欣欣有了我的孩子，我们一家都很高兴，都盼望着孩子出生，请您答应我和欣欣结婚好吗？真心，真心，你把彩礼拿出来，婚礼定在 T 市最大规格的酒店。王叔叔直奔主题地说道，我就欣欣一个女儿，从小娇生惯养的，我绝不允许她结婚这件大事。就这么稀里糊涂的，爸，我在一旁装着试图阻止的样子，还没来得及说完，就被王叔叔吼了回来，你闭嘴！王叔叔冷眼看了我一眼，转了又看向顾文耀，我家也没有漫天要价，这一片的行情都是10几万、20几万，
我家要的10万块彩礼，你今天必须给个准话，再加上欣欣怀的双胞胎，如果你不拿出来彩礼，我现在就和他妈妈带他去打胎，别叔叔咱们。顾文耀慌张的还想说什么，王叔叔根本不听，欣欣走，跟爸回家。他俩说话的空，我已经按开了驾驶座那边的车门锁。我打开车门下车，顾文耀看再也拦不住我的时候，只能松口了。好，叔叔，彩礼钱我一定给。他说话的时候还不忘死死按着车门，生怕我跑掉似的。那天过后，顾文耀对我明显重视了不少，毕竟钱也花了，骂也挨了。如果还没有成，太亏。我说婚礼怎么办，婚纱照怎么拍，他都不敢多说什么。在此期间，我还能从监听器里听见顾文耀家里讨论的一些关于我的事情，话里话外无外乎只有那几句，心里麻木了。再听到那些污言秽语，我只觉得他们都是推顾文耀下地狱的东风。为了能让婚礼进程更加顺利，我跟公司请了长假，天天往顾文耀家里跑。同时，我还托人特意去调查了一下陈梦婷之前的生活轨迹。本来以为能让顾文耀爱得如此要死要活的女人得有多厉害呢？得到确切消息后，我又大吃一惊。这俩人真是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尝了800个歪心眼子，全都没用到正地方。陈梦婷之前当过好几个有钱人的小三，她不能生育的原因是因为她之前想生下富豪的孩子，月份大了又被富豪砸钱堕胎的原因。更让我感到劲爆的消息是，陈梦婷这么做，竟然是为了养她的小男朋友。我明里暗里几番试探，确认了陈梦婷之前的一些所作所为，顾文耀根本不知道，这就让我更加兴奋了。这不就是传说中的一箭双雕啊！婚礼迫在眉睫，我抓紧时间充当好儿媳，跟顾爸顾妈打好交道。进门第1天，我看出了顾妈妈的老寒腿，当天就买了膏药和中药给她治腿。他吃了我拿的中药之后，说神奇得很，他疼了10几年的腿还真不疼了。听顾妈妈这么说，顾爸爸又主动跳出来，说了他的偏头疼症状。我同样也给顾爸爸也配了一副中药，顾爸爸也说喝了几天头还真的不疼了。看着他们夸我的样子，我余光都能瞥见旁边站着的陈梦婷那张脸，都快能成黑炭了。鄙人不才，我老家那个神医正是在下的亲外公，虽然学艺不精，有时家风，但治疗他们这些小毛病，我还是很得心应手的。因为我的大方的体，他们都对我改观了，在态度上也一点点的改变。而他们对我越好，陈梦婷就越发看我不爽，这也是自然的，毕竟我也是她暗地里的情敌。上演茶艺表演时，我总能有意无意的不小心打破她几瓶化妆品，弄断她几个口红。而陈梦婷要真的找我事儿的时候，顾爸顾妈或者顾文耀总能出现在她身后。几次3番下来，她也就不跟我吵了，装得比我还贤惠懂事。我知道她一直在忍耐，忍耐到我把孩子生下来后，好让我滚蛋。但现在经过这半个多月的相处，我敢确信，我如果能一直保持这个样子，就算我生下孩子，滚一定不会是我。即便顾文耀现在看来对陈梦婷爱的还是要死要活的，但男人嘛，婚礼当天，因为我的特意关照，顾文耀所有的亲戚朋友基本上都来了。陈梦婷作为他的好表妹，当然也出席了。婚礼正式开始的时候，大屏幕上播放的照片一下子从我和顾文耀的童年照和婚纱照，变成了陈梦婷和顾文耀打马赛克的照片。大屏幕上的人脸清晰可见，全场寂静1秒后，屏幕一闪，又出现了陈梦婷和她小男朋友的照片。我看到之后，先是震惊，
随后反应过来，当场翻脸。顾文耀，你不是说她是你表妹吗？她是我表妹啊，我们这是被诬陷的，肯定是 PS。欣欣，你千万别信。台下众人议论纷纷，指指点点的我脸上瞬间露出一副委屈不已的表情，眼眶中包着泪，强忍着不让泪流下来。顾文耀，为了嫁给你，我顶着多大的压力，你对得起我吗？欣欣，你别……顾文耀还没说完，王叔叔上前就甩了他一巴掌。畜生，我闺女好好的一个女孩子嫁给你，你居然敢背地里干这种勾当！我不是提醒过你了，你要敢对她不好，做出对不起她的事情，我无论如何都不会放过你的。王叔叔说着，脸上激动，还想去打顾文耀，但是我拉住了他。爸，别激动，你心脏不好，别生气。在我拉住王叔叔的空档，顾文耀又看到了屏幕上陈梦婷和她小男友的照片，下一秒他直接跑下台，一掌陈梦婷打倒在地。你个不要脸的贱女人，你竟然背着我偷人，看我不打死你！让你偷，让你偷！这个反应是在场人都没想到的。陈梦婷还没反应过来，嘴角就已经被打出血了，可见顾文耀是有多么愤怒。保安上前将他们两人拉开，陈梦婷彻底被惹恼了，什么脸面都不顾，扯着嗓子就开始跟顾文耀对骂：“你敢打我？你跟郑欣搞在一起，我说什么了吗？你凭什么打我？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就是靠女人才爬到你这个位置上的。”听着陈梦婷的话，我暗自挑了挑眉，居然还能扯出来这么多人。我将陈梦婷话的意思发给了我爸的助理，让他调查顾文耀背后的那个人，劈腿都劈成了八爪鱼了，真是狗血。婚礼大屏幕上，顾文耀和陈梦婷的照片还在不停播放，众人指指点点的乱作一团。我再次充当了那个好人，拔掉了电源总开关，再然后我这个英雄壮举就被新闻记者公布到了网络上，这也是我第一次上热搜。视频中我脸上带着马赛克，而顾文耀和陈梦婷他们对打时都没有做任何处理，导致他俩仅此一晚上变成了家喻户晓的人渣。网上骂声一片，我这个纯受害者收获了所有网友的同情心。网上骂声最高的时候，我还特意帮了顾文耀一把，匿名把他的私人手机号、工作手机号、微信号、QQ 号、抖音号、快手号，基本上我知道的，他所有的社交账号都公布了出去。顾文耀几乎是瞬间就猜到，暴露他账号的人是我。接到顾文耀电话的时候，我原本以为他是要来找我算账，没想到他竟然到现在了还想着他的双胞胎儿子。欣欣，求求你能不能把孩子生下来？那个你才刚从警察局出来，又想进去了。婚礼当天的那场闹剧，顾文耀和陈梦婷一起被警方带走了。我本来还以为陈梦婷不会这么轻易放过他呢，但很奇怪，没2天他们就一块手拉手出来了。不是，那边顾文耀的声音急切得很：“欣欣，我说认真的，求你一定不要打掉孩子，我爸妈成天盼着他的大孙子呢，你就理解一下他老人家好不好？孩子生下来，我把我家的房子加你名字都行。”噗，我没忍住笑了一下，这大饼给我画的，他家那贷款30年的老户型房子在还贷款期间根本就加不了名字，真以为我什么都不懂，这就要让你失望了。孩子我已经打掉了。你，郑欣，顾文耀的声音更加激动，你好狠的心，他可是你的亲生孩子，双胞胎你也舍得打？你管我？孩子在我肚子里，又不在你肚子里，我想怎么做都是我自己的个人选择。那彩礼呢？你拿了我家的钱就直接跑路了。彩礼呀，我慢慢悠悠地回答道：“
你以为你那张脸真的够大的？要不是那点彩礼钱，怎么可能有这么多人会赏脸来参加婚宴？时至今日，我都没有想明白，我当初跟他在一起究竟图啥？刚在一起的时候，约会逛街都是我俩 AA，没占他一分钱便宜。后来同居是住在我家的房子里，我告诉他这是我亲戚的房子，也没要他交房租。幸好我还知道幡然悔悟，没有酿成更大的灾祸。又过了几天，我从侦探给我发来的信息得知，顾文耀在给我打电话的前2天出了车祸，人没多大事，就之后的声誉出现了问题。车祸当时他旁边是有人的，但那人认出了他，故意没救，导致了治疗不及时。后面我就没再关注顾文耀的事情了，开始调整心态，渐渐回归之前的生活。因为我有让王叔叔和赵助理保密的原因，我爸妈从安国回来以后才知道这件事，当场他们就提出要解雇顾文耀，还要让他再也进不了大公司工作。我想了想，还是告诉他们算了吧，人现在已经够惨的了，一家子要养活，还天价房贷，别断了人生路。可我说出去这话还不到1星期，顾文耀又开始作妖了，他竟然和陈梦婷联合起来，装成模范夫妻，转而诬陷我是小三。他们说那些图都是我故意 P 的，他们早已经和前面的人断干净了，还说是我故意勾引的顾文耀。事后拿孩子威胁他，陈梦婷更是力挺顾文耀，说她老公真的是冤枉的。她相信他。刚看到网上发酵出来的信息时，差点没把我给笑死。我把那一叠照片，有关于富豪的照片发给陈梦婷，几乎是瞬间陈梦婷电话打过来了。郑欣，你到底想要做什么？我做什么还不得问你呀？我其实什么也不想做，可你们非要扑上来恶心我，我有什么办法？那些照片如果曝光了的话，陈梦婷估计连活都活不了。虽然是法治社会，但意外什么来临谁也说不好。陈梦婷都不敢想，照片曝光后她会遭遇什么下场。郑欣，我不敢了，我再也不敢了。求求你不要把照片曝光，你让我当牛做马，做什么都可以，我求求你了，看心情吧。说不定我看到顾文耀倒霉的话，我就不会曝光照片了。陈梦婷这边是老实了，我紧跟热点，把他们一家骗我生孩子的对话上传到了网上。顾文耀家的地址早就暴露了，这段对话发出去之后，他家小区楼下直接被网友堵得水泄不通。顾文耀，你个死渣男，赶紧出来给欣欣道歉！不少新闻账号正在做现场直播，我没在现场，都能看到当时场景的震撼。他家门上的窃听器还在监听，我都好久没有听过他家的事情了。今天看到如此壮观的场面，我又打开了那个软件，刚戴上耳机，我就听到顾文耀的沾沾自喜。他说他在公司都已经混到那个地步了，就算舆论压力再大，他也不会轻易被辞退。等过段时间风波过去了，他还是可以好好生活。我一边面无表情地听着，一边拨通了我爸的电话。我又一次郑重地跟我爸道了歉，对敌人的仁慈就是对自己的残忍。我错了，我就不应该给人渣留后路，让他有机会反咬我。顾文耀被辞退的文件几乎是秒发，我耳机里还听着顾文耀嘚瑟的时候，他就接到了辞退电话。一想到他脸上那懵逼的表情，我就忍不住的想笑。我爸手下人速度很快，没1个小时，关于顾文耀的声明就发出来了。所有录用顾文耀的公司都是在和盛华集团作对，上了黑名单。顾文耀以后就再也进不了大公司。还有关于他在公司里的那个靠山的事情，已经严重警告，根本不会有人再敢帮他。
我也没闲着，证据在手，我直接把他告上了法庭。法院开庭的时候，顾文耀坐在被告席上，还是死不承认。这有录音又怎么样？我们一家都是在开玩笑的，诬陷纯属是诬陷，诬不诬陷的不要紧，把欠我的钱还给我就行。什么我欠你钱，分明是你欠我。法官大人，郑鑫在1个月前要走我10万块彩礼钱，现在婚没结成，他是不是应该把10万块钱还给我？法官被他这么一说，转而看向我，请问原告，被告说的这件事是否属实？那10万分明是你让我请亲戚朋友送礼的，你别血口喷人。我一边说着，一边还翻出了我和顾文耀的聊天记录。聊天记录上，顾文耀确实说要顾及面子，多送几箱礼没事，必须把人给叫来。法官办事讲究证据，而且聊天记录就是我拿着顾文耀手机给我发的，顾文耀根本解释不清楚。最终法院判决，顾文耀因故意伤害他人身体、损害他人利益以及逾期不还所借款项，被判有期徒刑2年，并处以罚金。这场官司是打赢了。顾文耀因为治伤、办婚礼、买热搜花了不少钱，所剩无几的存款，又背上了要还我给他转账的3万块债务。离开时，我不知道陈梦婷究竟是喝了什么假酒，竟然跑过来跟我打招呼：“欣欣，你现在是要回家吗？”我也不理解顾文耀为什么要把所有的罪责都揽到了自己身上，让这个计划的另一个参与者无罪释放。明明开庭的时候他还想狡辩，可见他不想坐牢，但为什么他又说所有的事情都是他自己的计划，跟别人无关呢？想不通这些，我更想不通陈梦婷现在的所作所为。我神情淡淡，懒得和他说话，但他还是一脸热情地贴过来：“欣欣，我知道错了，我跟你道歉，你会不会原谅我？有病早治。”我看傻子一样的表情，看了他一眼：“欣欣，你怎么这么无情？这种茶言茶语，我听着只想吐。你再不好好说话，那些照片我可不保证他们会落到谁的手里。”陈梦婷脸上瞬间露出尴尬不已的表情。我没别的意思，我只是想跟你做朋友而已，不需要。你这样的朋友我交不起，所以请你以后离我远一点，最好不要再让我看见你。我毫不客气地说完，就坐上车，扬长而去。本来以为我这么噎陈梦婷，她应该不会再出现在我面前了。可人家第2天就出现在了我的办公室。郑经理好，我是你公司新来的保洁。这真是离了个大谱。因为身处同一家公司，我基本上每天都能看到陈梦婷，她还会很贴心地给我带早餐、午餐、晚餐。看着工位上突然多出的食盒，我严重怀疑陈梦婷会在里面下毒。一次都没打开过。他之前跟顾文耀在一起是为了钱，现在顾文耀进监狱，他又过来我面前转悠，不会就单纯的是为了找罪受吧？我直觉得他这么做的目的不简单。其实我要想让他走，只用说句话就行了，但没搞清楚他的目的是什么。我不想打草惊蛇。之后的几天里，陈梦婷都乐此不疲地给我送各种各样的好吃的，每次见到我时都会跟我说对不起，求我原谅她的话。一开始我本以为陈梦婷是怕我把照片公布出去，才过来跟我套近乎的，但后来我发现她的想法远远超脱了我的预判。在陈梦婷来我公司做保洁的第5天，我和她那个小男朋友见了一面。刚见面我就坦诚不公地往桌子上甩了几叠100元大钞。陈梦婷她想做什么，你应该知道吧？鬼知道我这几天过得有多害怕。陈梦婷基本上天天都在暗地里跟踪我，要不是我比较警惕，
估计早就遇害了。知道那个疯女人做什么都不会瞒着我。张岩脸上露出一种很好笑的表情，他已经把他想怎么杀你，怎么把你的死伪造成是意外的计划全告诉我了。所以，我慢慢把现金推到他面前，懂我意思吧？完成之后还会有一部分。我一向是不喜欢废话的，直奔主题地说：“明白。”张岩点点头，把钱拿在手里把玩，拿到他想杀你的证据来报告给你。张岩说着，突然就笑了出来，哈哈哈！终于要解脱了。郑欣，没想到你竟然这么聪明。我原本以为什么都不用做，看他自己跳入火坑就行了。既然你带着钱来找我，我一定会完成你的要求。我之所以会选择跟张岩合作，原因就是我有调查到他完完全全就是被陈梦婷给威胁的。陈梦婷就像小说里的病娇女主一样，只要张岩提分手，他就会通过自残的方式逼迫他。张岩早就想摆脱陈梦婷，所以这个时候找他，无疑是最好的选择。那天和张岩见面过后，陈梦婷在暗处观察我，我也在观察她。一个阴雨天里，我打着伞走在公园的小河边，背后突然感到一股强大的推力。郑欣，你去死吧！是陈梦婷的声音。我重心不稳，一下子被她推进了水里。岸边陈梦婷还在一旁大笑，哈哈哈！郑欣，你害得我家破人亡，你就去死来给我还债吧！阴雨天的公园里人少得可怜，陈梦婷以为他想制造我意外死亡的计划万无一失，还好心情地蹲在岸边，看我假装不会游泳，在水里扑腾的样子。没想到吧，这就是我接近你的原因。我知道你根本就不相信我，而那又怎么样呢？我还是得手了，你就自己在水里慢慢挣扎吧。我之前有故意在他面前透露过我不会游泳，看见水就害怕的事情，但其实我会游泳。陈梦婷，我装作很费力地从水中探出头。我说顾文耀为什么会自己揽下所有罪责？原来是让你在外面杀我的。别以为我不知道，算计我生孩子是你俩一起想的计划。没错，是我俩一起想的计划。可你现在知道了又能怎样？马上就要见阎王了，还是把这个秘密永远带到地底下吧。陈梦婷说着，就拿起地上的一个木棍，想要把我按在水里，套出了我想知道的这句话。我瞬间就在懒得演戏了，开始熟练地往湖中心游。郑欣，你怎么？别动，不准动！举起手来。游了几米远后，我回头看去，陈梦婷已经被岸上好几名警察给制服了。直到这个时候，陈梦婷才开始慌。郑欣，你故意的，你故意的，对不对？你害我，你怎么这么恶毒？怎么能这样害我呢？放开我！你们放开我！你们凭什么抓我？郑欣他明明是自己跳下去的，你们到底抓我干什么？陈梦婷一激动，说话都开始语无伦次，不过脑子了，但他的话题核心还是在为自己开罪。我游上岸，拿出藏在花丛里的手机，将刚才录的视频打开，就放在陈梦婷眼前让她看。现在人证物证确凿，你已经没什么好狡辩的了。陈梦婷被警方依法逮捕，我立刻就把我和张岩所经历的事情透露给了记者。一时间，网上关于我俩的热度蹭的往上涨，直接盖过了第一名。有不少情感博主开始拿我和张岩的情况举例子，规劝粉丝要如何远离有大病的渣男渣女。我也趁着热度，把调查到的陈梦婷的那些照片发到了各家阔太太的手上。到陈梦婷入狱公开审判的那一天，旁听席上的成员直接爆满，有不少是慕名而来的各大新闻报社的记者，
还有一部分是那些借此机会跟老公分家分财产的阔太太们，张岩拿出他这段时间以来搜集出来的所有有关于陈梦婷怎么计划要杀我的证据，充当了最有力的证人。这下陈梦婷狡辩都容不得他狡辩了，法官很快就酌情对他进行了依法判决。当法官询问到我是否会接受他的道歉时，我直接一口否决，任何赔偿款都不要，我就要他把牢底坐穿。陈梦婷杀人未遂，罪责要比顾文耀大，而顾文耀因包庇他人犯罪又加了几年刑期。对此，不仅是我满意，众多网友们也纷纷高呼国家伟大的律法。陈梦婷入狱1个月后，我接到了来自警方的电话，电话里说陈梦婷想单独见我一面，见不到我，她就不停地绝食自杀。我其实根本不害怕她的威胁，她要死要活，本来就和我没有任何关系，但我还是去了，也没有别的原因，就是闲得无聊。再一次见到陈梦婷，看到她的样子，我意外得很，才短短1个月不见，她现在整个人都瘦了一大圈，瘦的眼眶都凹了下去，整个人看起来死气沉沉的，没有一点精气神。她一看见我都不顾身后的女警还没离开，一下子就跪在了我面前，郑欣，我求求你放过我吧，不要再折磨我了，我错了，我认罪，我都认罪。透过面前的玻璃窗，我看见陈梦婷跪在地上，不停地扇自己巴掌的样子，更加确认了刚才的猜想，这是那些有钱人的报复。陈梦婷之前勾搭的那些大佬都是各行各业的顶端人物，我也是估计他们的脸面，才没有将那些照片公之于众，只是发给了他们老婆。当然我这样做就已经够陈梦婷喝一壶的了。人在做，天在看，善恶终有报，不是不报时候未到。离开警察局时，我抬头看着明媚的天空，想起来之后好几年陈梦婷都要经历这种生活，我心里就一阵畅快。后面还是听网上的传闻，陈梦婷在监狱里被逼疯了，转到精神病院后又被精神病里的人给欺负，她有想过自杀，但现在预防罪犯自杀的途径很多，她每次都能被救下。之后她竟然学着电视剧里咬舌自尽，当然咬掉舌头并不致命，她没死成，只是从此之后舌头就是接上，她说话也不利索了。打听陈梦婷八卦的时候，我还找到了顾文耀的八卦。顾文耀在监狱里过得也是叫苦连天，他虽然没有被各行各业的大佬针对，但他被我、被广大网友给针对了呀。半夜被狱中的人盖着被子揍一顿，那都是常态。而他身上还背着债务，顾爸顾妈70多岁，还没退休金，也不得不起早贪黑的摆地摊赚钱供天价房贷。因为顾家老家的房子早卖了，顾文耀网上的名声早已传遍了10里8乡。他们如果回到家乡生活，肯定会被唾沫星子淹死，留在城市里最少还可以有个体面点的活路。当我在外面玩，路过顾爸顾妈的小吃摊时，看着他们比之前更加苍老的面容，我心里只觉得他们是自作自受。做坏事的人永远都不值得原谅，就算是7老80了，也要承受做坏事的代价。生命诚可贵，恋爱需谨慎，千万不要在垃圾堆里捡男朋友。下面我们来听第2个故事。我结婚，爸爸给我50万，后妈知道，大闹婚礼现场。我和男朋友准备结婚了，今天是双方父母坐下来商量结婚事宜的日子。男朋友的爸妈先开口：小可是我们认可的儿媳妇，您二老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彩礼你们说多少我们就给多少。我爸脸上掩饰不住的喜悦。亲家，说这些干嘛？我就这么一个女儿，孩子他亲妈走的也早，
我们肯定要风风光光送她出嫁。你们家给多少彩礼，我们就给多少嫁妆。此刻，心里的大石头终于落下。爸爸的话让我非常感动。我妈离世早，几年后我爸二婚，我有了一个弟弟。虽不像电视剧里恶毒后妈的抓马剧情，但总和后妈有边界感，是那种有点虚情假意的客套。爸爸和后妈感情很好，弟弟也很受他们宠爱。弟弟也马上大学毕业了，原本以为爸爸的钱都要留给弟弟，没想到爸爸也会给我置办嫁妆。双方父母商量下来，男友他们家决定出28万彩礼。父亲笑得合不拢嘴，开口说道：“那我们就准备30万的嫁妆，我们就一个闺女，一定要让她风风光光的出嫁。”这时，后妈突然接话：“我娘家是做珠宝生意的，黄金是全世界流通的货币，我们就给闺女买30万的黄金首饰吧。这一来，可以平时穿戴；二来，也相当于不会亏本的投资。”听到这话，大家纷纷点头，觉得后妈说话在理。婚礼试妆那天，特意拿出首饰搭配。男友家在珠宝店上班的表姐特意过来帮我挑选，却露出疑惑的表情：“妹妹，你这首饰哪儿买的？看着有点……”表姐有点难以启齿，估计怕扫我面子。这是我爸妈准备的嫁妆。表姐，怎么了？表姐有点难为情地说：“那你爸妈在哪买的呀？有没有验过？会不会买下假的了？”我看着表姐的表情，大概猜出一二。表姐，你是说这首饰可能有问题？表姐也没再隐瞒，随便拿起一个首饰对我说：“以我这么多年的工作经验，这一看就是金包银。你爸妈会不会被骗了？”我有点尴尬，不知如何是好，草草2句话搪塞过去。表姐也没再追问，嘱咐我有问题就报警。回到家，我心不在焉地坐在沙发上。爸爸和后妈大半夜才到家，我没开灯，坐在沙发上发呆，吓了他们一跳。“闺女，你怎么还不睡觉？哎呦，这黑眼圈！马上就要结婚的人哦，咱可不能熬夜。”后妈过来心疼地捏了捏我的脸：“爸妈，我有点事儿想问你们。”我爸好奇地坐下：“什么事儿？你说。”我犹犹豫豫半天，终于鼓起勇气问出心中的疑惑：“爸妈，那个给我买的首饰，你们在哪买的呀？”爸妈听完后相觑一试，表情很不自然。沉默半天后，我爸开了口：“那首饰是你小姨帮忙买的。你也知道，你小姨人脉广，托人去香港代购的。那天后妈说她娘家做珠宝生意的，现在又变成了代购。”结合爸妈刚才的表情，这回答我显然是不相信的。那小姨会不会被骗了？我在网上看到和我这首饰一模样的金包银，全部花下来3000块钱不到。后妈装作一脸惊讶的样子，又立即出来打圆场：“可能只是样式一样吧，你又没有拿到真正的货对比过，你小姨肯定不会骗你的。”这2人一系列不正常的表现，我大概也确定我的猜想。看着还在撒谎的2人，我摇了摇头：“我就那么好骗吧？我已经拿去珠宝店鉴定过了，就是金包银30万，可不是个小数目。赶紧告诉小姨报警吧，她被骗了。”提到报警，爸妈开始慌了，立马阻止了我：“不用报警了。闺女，是爸的错，爸一时鬼迷心窍，爸不是有意要骗你的。”爸爸说出这话的时候，我的心像突然被针刺了一般，眼泪止不住往下流。爸爸，为什么要这样？如果你不想给我嫁妆，你大可以大大方方给我讲。我爸沉默地低下头，后妈焦急地直跺脚，来来回回在眼前晃，也始终没有说句话。我顿时觉得自己是一个笑话，
被亲爸背刺了，连一个解释都没有。我爸思考许久，起身往我身边走，手搭在我的肩膀上，我一把甩开了。虚伪。我爸脸上有些尴尬，但还是笑着说：“闺女，这件事是我们做的不对。这样，爸明天带你去珠宝店，你自己挑，喜欢啥就买啥。”后妈也在旁边附和：“可儿，这件事是我们不对，我们也是事出有因。”哎，不说了。后妈话说一半，故弄玄虚的停了。我倒是要看看他们做出如此荒谬的事情是为什么哦。事出有因，你们说说我听听。我爸瞪了一眼后妈，示意她不要说下去。后妈故作难为情：“家里面的事你一直没管过，其实这几年你爸的工厂一直处于亏损状态，我们实在拿不出钱。”说着说着，后妈假装哭起来：“我们也知道这样不对，我们想的是现在先给你买金包银的，等以后有钱了，我们再买真的回来补偿你。”后妈在一旁抹眼泪，爸爸把头低得很低。此时我才像那个不懂事的孩子，有点过于无理取闹。一直以来我都很乖巧，在家礼貌懂事，从来不争不抢，也总替家里考虑，不乱花钱。后妈继续说道：“不过错了就是错了，爸妈明天就带你去买。不过妈有个不情之请，你看你未来的婆婆已经给你准备好了5金了，咱也没必要真的再买30万的首饰了，买个3万的，咱买一个漂亮的手镯，其他的等爸妈以后有了钱，一定给你补上。”我一脸错愕，看向了我爸。我爸打断了后妈，一唱一和地说：“你瞎说什么？闺女，买，你想买什么就买什么，我们家的一贯原则，再苦不能苦孩子。”后妈又配合地说：“你行，你买，你爱面子，日子不过了呗。”说完又直接抹眼泪。看着这两人这演技，我不禁冷笑：没钱，上个月弟弟说要一辆摩托车，10万，你们说买就买。弟弟说要去欧洲旅行，你们眼睛都不眨一下，直接头等舱出发，到现在都没有回来。这就是你们说的没钱？爸妈看我反驳，脸上有些不高兴。一直以为乖顺的小绵羊，变成这般不通情达理。后妈装作一脸无辜：“你怎么能这样比？摩托车是我们之前就答应他的，不能言而无信吧？去欧洲是去游学，见识面，咱家在教育上一直的是大力支持。之前你说你去香港做交换生，爸妈也是支持的呀，只不过后面你自己没去的，我没听错吧？不给他买摩托车是言而无信，不给我嫁妆是家庭困难。之前我没去香港，是因为奶奶那段时间病重，爸爸工厂忙，后妈又回了娘家，我才留下来照顾奶奶。这一下子就变成了我自己不愿意去的了。原来我的乖巧懂事，他们从未看在眼里，变成理所应当了。索性我不再当乖巧温顺的小绵羊了吧？行，嫁妆这些我也不稀罕了，你们不必可怜施舍我，都留给弟弟吧。我爸见我醒悟如此之快，脸上立马阴转晴：“闺女，爸妈不是不给你，你这简直是得了便宜还卖乖。打住，我不是你闺女，你有儿子，你以后让你儿子给你养老送终吧。”我爸这才反应过来，还想说些什么，被我后妈拦住了。后妈顺水推舟地说：“可儿，你也别生气，我们也是没办法的苦，谢谢你能体谅我们。今日我如此体谅你们，他日希望你们也能知道我的用心良苦。”次日和男友家人吃饭，我还在想怎么和男友家坦白父母这荒唐的事儿。表姐见我心不在焉，给我夹了一碗菜。可儿妹，你怎么了？因为首饰的事解决了吗？男友妈妈也关心地问。对啊，可儿，你今天情绪不对，什么首饰的事儿？
眼看事情都已经这样了，我老老实实坦白这一切。叔叔，阿姨，有一件事我想跟你们坦白一下。说到这儿，我有些哽咽，眼泪哗啦一下就流出来。男友立马过来安慰我：“乖，发生什么事了？慢慢说。”我收复了一下情绪，缓缓开口：“之前你们和我爸妈商量的，给30万黄金首饰嫁妆，我爸妈因为没钱，可能拿不出。这件事是我们家不对。如果你们因为这件事要……我已经想到了最坏的结果，那就是这婚不结了。谁家孩子也不是白养的，他们如果因为这个要退婚，我也表示理解。”未来婆婆立即打断我：“打住，打住！可儿，你在想什么呢？不允许往下说。”我抬头一脸错愕地看着未来婆婆，婆婆继续笑着说：“我还以为什么事儿让我宝贝儿媳妇不开心呢。嫁妆有没有，我们都不在意，彩礼我们家必须给，这是对你的尊重。”未来公公在一旁点头：“其实彩礼也好，嫁妆也罢，那是对你们小家的支持，有则锦上添花，没有就算了。幸福是奋斗出来的，我们那一辈结婚也什么都没有。”听完这话，眼泪止不住，又一次绷不住。原本今天来我已经想到分手了，这一家人的通情达理让我有点无地自容。男友擦了擦我的眼泪：“小哭包，以后我养你呀。大概上天以前亏欠于我，现在让我遇到这么好的一家人。”表姐也拉着我的手说：“快吃完饭，姐带你去挑首饰，随便挑，晚上回家。”欧洲游学的弟弟回来了，带了一箱子礼物，可把我爸妈开心坏了，一直夸弟弟懂事孝顺。“姐，你可算回来了，怎么有了姐夫，不要你这个弟弟了？”弟弟手搭在我的肩上调侃我：“哟，这不是我游学的弟弟吗？我还说你忘了你这个姐姐要结婚了呢。”我也阴阳怪气回去，爸妈见我和弟弟打打闹闹，以为我不再忘记首饰的事情了。我爸开怀大笑：“这样才像一家人嘛。”后妈也附和我爸：“就是，可儿，你看你弟还给你带礼物了呢，快过来看看。”弟弟搂着我就走，滔滔不绝地说：“姐，我跟你说，我这个礼物可下了血本了，我半个月要吃泡面了。”随后，弟弟拿出了一个限量款的包包。哎呦，我这弟弟可是真舍得呀，有眼光。我弟一脸傲娇，拍着胸脯说：“那是35万呢，能不好看吗？”听到价格，拿着包包的手愣住。我压抑自己情绪，尽量不要表现出来。爸妈听完价格后，表情愣住，也沉默了片刻。弟弟见状，有些好奇地看着我们，打了圆场：“虽然姐姐的东西最贵，但是爸妈，你们的东西我也是精心挑选的。爸，你的皮带10万，妈，你的手镯25万。”随着弟弟拿着礼物在我面前一个一个展示，我强忍着泪水，夸他眼光好。后妈拍了弟弟一下，叫他别说了，随后把所有的礼物都收起来了。我情绪失落地回了房间，爸爸悄悄咪咪地走进了我房间，互相没有说话，氛围有点怪怪的。爸爸打破了僵局：“怎么样，今天去和男朋友家吃饭还好吧？他们家人好相处吗？我不想要这种虚假的关怀，你有什么事儿就说吧。”我爸见状有些尴尬：“没什么事，就是说问问你今天情况。闺女，我跟你说，家庭氛围，他们家的为人这些都要考虑的。婚姻不是2个人的事，一定要在婚前看好了。”我不禁笑了，他是怎么有脸说出这话的？你要没什么事儿就出去吧，我累了。我爸贼头贼脑地看了门锁，随后悄悄从兜里面掏了张银行卡：“闺女，这卡里有50万，这是爸的零花钱，你别告诉你妈，你拿着去买点自己喜欢的东西，
婚礼当天，迎亲队伍还没来，我爸妈吵起来了。我妈当着亲戚面前撒泼，我不管，你不把银行卡拿来，我就和你离婚。我爸拉着后妈的手往房间走，有话进去说，别在这丢人。后妈甩开我爸的手，坐在地上像个泼妇一样，毫不顾形象。我不管，凭什么要进去？我就要让亲戚朋友评评理，你把银行卡都给你了女儿，我和你儿子怎么办？这日怎么活呀？我不活了！我弟弟急忙把后妈抱起来，让她坐起来谈。我出来时，亲戚朋友的目光全部落在我脸上。我弟看我出来，姐，你出来干嘛？赶紧回房间去，夫马上就来了。放心吧，这里我搞定。我爸也示意我赶紧进去。小姨见我弟说这话，打了一下我弟肩膀：“你这孩子怎么胳膊肘往外拐？你不应该帮帮你妈妈？你没听到吗？你的好姐姐把你的家产带走了。我这小姨明里暗里点我呢。”后妈见我出来，对我翻了个白眼。有些人口口声声说不要彩礼，却悄悄咪咪把我们家款都带走了。小姨也上下打量我，随后对着亲戚朋友说：“真是知之面不知心呐！你说这有些人又当又厉害。”我弟起来吼了小姨一句：“小姨，你能不能闭嘴呀？还嫌我们家不够乱吗？我姐不是那样的人。”小姨觉得没面子，又掐了弟弟一下。小姨是在帮你，不是所有人都像你一样善良。我看不下去了，走进弟弟房间，找出了那张银行卡。银行卡在弟弟的抽屉里，我没动过。本来想着等我走后再告诉你们，现在提前还给你们了。弟弟抹着眼泪：“姐，我看着后妈和小姨，今天是我大喜之日。你们大可不必要死要活的，50万您就和我爸过不下去了。我建议你们早点结束。如果你们再这么闹下去，毁我喜气，我绝不会让任何人好过。”后妈开始反驳：“谁要闹你呀？不是你背着我先收我们家钱吗？得了便宜还卖乖。”我看了一眼我爸，我爸眼神闪躲，眼看着接亲队伍快到了。后妈还不依不饶，弟弟站了起来：“妈，你能不能不要再说了？你要是再这样闹下去，我不会认你了。我觉得你丢脸。”小姨正准备骂我弟：“你闭嘴，这是我们家的事儿，我们家不欢迎你，滚出去！今天是我大喜之日，不欢迎你。”小姨叉着腰，手指着我，被我弟打掉了。“你指什么指？我姐说的对。我们家不欢迎你，赶紧滚！”后妈双手拍膝盖：“逆子啊，咱养了个不孝子！”小姨把人群中的爸爸拉了过来：“姐夫，这就是你们家的家教吗？这就是你的好儿女吗？他们要赶我走，你不管吗？”我爸有些错愕，看着我和弟，又看了一眼后妈，却沉默了。我满眼失望地看着他。我弟急了：“你走不走？不走，我扫把赶你出去！最没家教的是你，毁掉别人家幸福是缺德。”小姨见我弟弟来真的，指了指后妈：“你呀，养了一个不孝子！”气得直跺脚走了。后妈也消停了，只不过没脸去酒店参加婚礼。婚礼上，我弟哭得稀里哗啦，和我滴眼泪没掉的爸爸成为鲜明对比。回到家，老公拿出了一个礼物盒，弟弟给的，他怕你不收，叫我给你。他替他妈妈给你道歉。打开一看，里面全是一些黄金首饰。我正诧异，弟弟在欧洲的时候看你朋友圈心情不好，就找我打听了。我被这个弟弟感动得稀里糊涂。上天对我是好的，妈妈离开了，弟弟一直陪着我，没有母爱父爱，但老公一家视我如女儿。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过去终将会过去，但故事已然成故事。您的点赞和订阅就是我更新的动力，期待您给出任何建议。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